约了那个谁吃饭啊。我要吃什么？吃火锅。说好周末约你吃饭，准备做顿丰盛晚餐，想吃什么？问了你八遍，你都说随便。想了好久也没打算，不如一顿火锅涮涮，快乐简单。就让我打开手机来看看，巴沙鱼、小酥肉、蟹肉棒、小肥牛、午餐肉、大虾球、香菇、菠菜。See you tomorrow， 你却刚下楼。说快到了，又过了十分钟，锅里泡泡在舞打着，我等不及啊。下锅了，下锅了，下锅了，肚子开始咕咕叫了。下锅了，总觉得缺点什么。可乐气会跑完，牛奶放久也会变酸，太阳下班真的好像把时间再放慢。巴沙鱼、小酥肉、蟹肉棒、小肥牛、午餐肉、大虾球、香菇、菠菜。 See you tomorrow， 电话响了，真的马上把菜全都